Hello， 大家好，朱 channel 运输公务司司长罗立文今日下午出席举办的澳氹第四条跨海大桥精明活动颁奖礼。有传媒问到啊，呢条桥预计几时开通啊？罗立文就话咧，澳门大桥啊，估计可以在今年第三季，即是七至九月通车，届时工程已经完成收尾啦。至于大桥啊，最后定名为澳门大桥。有记者就问到，由边个决定最终大桥的名称？罗立文就指，按精明活动规则啊，系由特区政府选出最终个名称嘅。佢话咧，船同埋旅客一进入澳门东面就见到呢条桥，所以定名为澳门大桥啊，有代表性。佢话只要啊选出名称，短期内通车工程就算完成啦。咁啊，收工大吉。嗱，经过咧四年建设后。大橋已經在上個月合籠並全面貫通，結構工程節點已經圓滿結束了，現在正加緊餘下附屬設施和交通工程，目前工程進度已經超過九成，向第二季全橋竣工目標推進。大橋兩側的四項連接線工程已經全部竣工，有利於大橋下半年開通的。澳門大橋主線全長 3.08五公里，雙向八車道，中間設有獨立電單車專用道，共同分擔現有三條跨海大橋的交通量。起好通車之後，再揸架車同大家睇睇。好，第一集睇到先，有得想支持我，記得訂閱、按讚、分享，下集見。